2011年称得上是台湾的高尔夫球年，高球女将曾雅妮今年初呢连续赢得了4座国际比赛的冠军，夺下了世界球后，也让人注意到了站在她身旁的这一位美丽的经纪人，叫做何立纯。她拥有靓丽外形，可以说呢是台湾第一个拥有美国 LPGA 合格认证的女子教练。那么她在曾雅妮刚刚踏入高球领域的时候，就注意到了这个小女孩。那时候的曾雅妮其实还没有发光发热，何立纯却觉得曾雅妮的前途不可限量。曾雅妮获得2011年 LPGA 泰国赛的冠军。曾雅妮，恭喜她拿下了2011年澳洲女子名人赛。2011年，台湾高尔夫女将曾雅妮在3个星期之内连续夺下4个国际比赛冠军，成为世界球后，台湾骄傲。但这一道荣誉光芒的背后，还有一双专业的推手。挥杆、推杆、进洞、专注。聚精会神，每个动作每个姿势精准完美，她是何立纯，也是当今世界球后曾雅妮的经纪人。跟她开始在谈说，哎，何姐帮你做一些什么事的时候，是她还没有这么的红的时候，那我是看到说好可惜哦，我看到了她在美国的成绩和她的努力和她的潜力 potential， 但是就觉得说一样是这么伟大的运动员，然后比起看到王建民，我就很眼红。就比较专业的角度去分析的时候，我觉得他是很有机会的。他自己也跟我讲说，他不是一个很乖的小孩，就是从小就有那种叛逆的心。那你越是让他有一点那种叛逆、想要复仇的那种心情出来的时候，我觉得他越会成功。能深刻进入世界球后的心，何立纯和曾雅妮结缘是在2009年。当时担任高尔夫球协会理事长的何立纯邀请曾雅妮为特澳高尔夫球赛站台，后来就灵机一动，仿效国外以曾雅妮为名办国际邀请赛。我刚好也跟我妈妈在打球，然后跟那个萧夫人打球的时候，我们就在聊，然后雅妮在，然后萧夫人就很高兴啊，就哎这个好这个好，但是雅妮我跟你讲哦。我说你现在第二哈，到时候如果你第一的话，那就更精彩了。哎、欸，他真的就今年就第一了。每个小零钱都将展开一段旅程，陪伴身心障碍朋友前进自立生活。曾雅妮没有让何立纯失望，也没有让台湾人失望。果然，在跨入2011年没多久，就拿下了世界球后。在何立纯的包装下，曾雅妮不光是体育明星，也是公益广告明星、电子产品代言人，高球选手的价值发挥到无限大。但其实对经纪人何立纯来说，签下球后，一切都只是开始。从洞口边这样滚出去，有点失望，因为其实今天没能在美国 LPGA 4大公开赛中的纳比斯科赛中成功卫冕，曾雅妮难过的哭了。身为经纪人的何立纯，这时候就必须扮演起让球后重拾信心的心灵导师角色。挥杆动作学起来，好的有天分的学起来，你跟谁学都不难，都一样。最重要的是观念，就是你最重要的是你要知道。怎么去面对，怎么去思考，从小要告诉他一些对的逻辑，你要怎么去想心智上面，然后怎么样给自己更有信心，然后怎么样去 appreciate， 怎么样去面对输赢。你看去心理咨询师做一样的事，人家有300块，我30块不收你，就是300块美金哦。这种事情去了美国你就会知道，你要找教练，好的教练就是不便宜。我经济这件事情其实不是在台湾高尔夫经济赚不了钱啊，真的是因为何立纯说台湾的高尔夫经济赚不了什么钱，其实他真的没有说错，因为其实他也根本不用靠经纪球员来赚钱。原来何立纯呢，他是出身名门，他的父亲啊是台湾第一家高尔夫球场的创办人，叫做何国华，所以他根本是含着金汤匙出生的。他并没有选择过大小姐的生活，反而是遗传了父亲的运动细胞，像是游泳、打球、跑步都难不倒他，还成为当时台湾唯一经过认证的美国 LPGA 的专业
女子教练，那包括像曾志伟啦，还有汪明荃等大明星都是他的学生。接下来我们继续带您看看这一位在国岭上骑女子的故事。好，现在我们要开球，所以我们要用开球的木杆，一号木杆就是 driver， 就是最大的一只小狗。如果曾雅妮是国岭上的千里马，何立纯无疑就是眼光精准的伯乐。成为世界球后的经纪人让何立纯备受瞩目，但事实上他本身的背景更是显赫。何立纯是北投高尔夫球场创办人何国华的掌上明珠，何立纯还有个在企业影剧圈赫赫有名的哥哥何中雄。何立纯自己在百亿资产的高尔夫球场担任副董事长，出色靓丽的外形加上经常参与慈善活动，让何立纯是名人版的常客。但让他更引以为傲的是，他的身份不只是一个经营者，他更是台湾第一个，曾经唯一一个拥有美国 LPGA 认证合格的女子教练。何立纯的父亲何国华是日本华侨，早年做台日双边贸易，深知小白球在商场竞争人脉累积上的重要性。41年前，台湾还没几个人打过高尔夫的年代，何国华就在北投山区打造了这31公顷的高尔夫球场，而掌上明珠何立纯也顺理成章把国岭当成游乐场。球场吗？是啊，这里是我后花园。从小是在这里长大，有记忆的时候大概可能是6、7岁吧，就是真的就跟着打，拿着妈妈的那个皮杆，就最短的那个杆就打。但是看我的照片，大概是我觉得大概2岁吧，就拿着妈妈那个推杆，可能在玩，或者是说在他们在帮我照相。绿茵球场上留下小小身影，在父亲要求锻炼体魄的教育原则下，何立纯从小就是学校操场上的风云人物。但是在就读卫理女中时期，何立纯有一次打败全校师生，夺得跳绳和踢毽子比赛双料冠军时，这也让他对台湾体育彻底失望。很多比赛都会只要得奖都可以上台领奖，我就每天在等着那个张辉叫我的名字，结果居然没有，就只有在有一次在礼堂有啊，终于要颁奖了，结果只有几个奖品，就没有奖牌也没有奖状。那时候我想小孩子对奖状这件事情非常在意，千万要有奖状，那就我就一个奖状都没有，就只有包两个，我还记得是好像信封信纸跟一个讲义夹，然后用包装纸包一包，上面就给我写第一名，又写的哦，写第一名这样子。然后我就拿到了以后，我还心里一直想说那个奖状会不会候补给我，结果到现在都没有，我就觉得我好失望。我说现在怎么，我说台湾太不重视体育了。灰心的何立纯于是跟着哥哥的脚步，先到日本后到香港念书，优越的运动细胞很快成为学校游泳、田径、篮球校队的一员，家中奖牌累积高达30多面。直接颁奖也是让你站上那个1、2、3的那个台哦，就很有 feel， 你就觉得你终于一年一度你就是在等着运动会啊，或是游泳，因为这个是你的强项，平时你念书拿不到第一名、第二名，但是至少有一个专长的地方，你就可以真的去发挥一下这样子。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拿了好多奖牌，然后我爸还答应我说，拿到一个金牌，我就弄一个真金的给你。自己最爱的体育，在香港4年求学时期被深刻肯定。何立纯后来赴籍美国，在圣地牙哥读高尔夫学院，高琼训练的家学渊源让他的才能完全发挥。当时才25岁的何立纯，成为台湾第一，也是当时唯一拥有美国职业高球联盟 LPGA 认证的合格女子教练，还因此上了香港媒体。去了以后才知道，说原来我是香港第一个华人女教练，高尔夫华人女教练，然后就因为这一件事情就上了新闻，上了报纸什么的，然后就有专访啊。因为去的时候还不知道，然后他们以为我说，哎呀，香港终于有土生土长的香港人是什么？然后我就说，哎，我不是香港人，我说对不起，我是华人，但是我是台湾人。放松，放松，放松，然后像鞠躬一样鞠下来，好。然后球在这里的话呢，你的人眼睛在球的正上方，对，眼睛在球的正上方，然后这样子来看洞，然后直接是在这一条线上面把球发回去。
该怎么试试看嘛，对，然后你整个swing就在这条线上，对，就把它敲出去啊，就敲，很好啊，很好啊，我刚刚也不过这样而已啊。我爸爸妈妈从小也没有把我们就是教育的好像感觉自己很有钱或是什么叫做富二代。我们小时候，我爸爸就喜欢带我们去吃路边摊啊。然后小的时候，我们从来没有名牌的，我们朋友都在工作，我就觉得说这个年纪不是就应该念完书就是工作吗？就没想那么多哎。然后那个时候充实到没有时间生病，因为你一生病要找人家代课啊。最怕的就是什么礼拜六礼拜天台风来了，因为我们在岛上嘛，就要撤嘛，然后就要补课给人家，那一团乱。所以最好就是我们说有时间死没时间病啊，要么就一直病了以后啊找人带很麻烦的，是一个闲不下来的人。对，我还曾经跟我妈讲过说，因为我妈也觉得说你干嘛把自己搞那么忙啊，我说没有，我说妈你知道你女儿还蛮优秀的，我不做事很可惜，你知道吗？高尔夫球千金变成高尔夫球教练，何立纯不贪恋养尊处优的好日子，反而彻底 enjoy 在球场晒太阳的打工仔生活，也因此收了不少香港大明星学生。认识的我那个时候交的现在最好的朋友就是曾子维嘛，因为他在香港的高尔夫球圈就很活跃嘛，他那个时候非常尊敬我，现在一点都不尊敬了，他跟我这样。然后像王敏德，他跟我现在也非常好。然后那时候我教过汪明荃，他是真的拿钱来学的，是因为要拍一出戏，但是那个戏里面他是贵妇，然后会打球，所以他要来学一些打球的姿势。然后是我记得是李克勤叫他来找我的，他说你去找那个女教练教得很好，就叫他来找我。对，教完以后那个学生过一阵子回来感谢你啊，或者说哇你教的我这都不一样啊什么那种，就会让你 drive 哇继续下去，因为那种你就觉得好像哦，有对症下药， 有帮到，就像医生把人救活的感觉是一样的。人生第一份工作辛苦却甜美，也奠定了何立纯继续往高尔夫球体坛的目标。何立纯虽然没走职业球员的路子，但在高尔夫球坛却极有分量。多年前，棒球之神王贞治和高尔夫球传奇名将吕良焕、涂阿玉三个国宝约了几十年没约成的友谊赛，竟然就让何立纯一手促成。魏云杰老师好，你们好，你们有玩了一下吗？魏云杰是台湾女子公开赛冠军，日本 LPGA 资格赛冠军，创下史上最低杆纪录，也是何立纯旗下的选手。如今他正向小三学生示范如何打高尔夫。哎，好棒哦！大家都知道Tiger Woods从三岁就打高尔夫球，很多很有名的选手都是从很小就开始训练，年纪越大，他越身体越对这个东西越来越熟悉，你想他发挥的那个的成果一定是越好。向下扎根，从小学校园推广高尔夫球，这是何立纯在签下世界第一的曾雅妮后心中有的启示和尝试。看他们都是出国以后才开始吸收，但是我的知识可以让他们在出国前就可以给他们一些比较正确的观念，当他们衔接到美国的时候不会呆呆的好像什么都不懂。我多爱，我很希望透过他是我的一部分呢，我觉得就是让他也让我的生命生活更有自信心，然后应该是我这辈子不会离开的一个运动吧。继承父亲一手创办的高尔夫球场，遗传了运动天分，享受了无数的掌声。何立纯如今要从自己最爱的小白球出发，在曾雅妮之后，为台湾体坛培育出第二个、第三个、第 N 个世界球后。台湾体坛因为有何立纯的帮忙，出了个世界第一的球后。不过其他人就没有这么幸运了，因为大部分的运动员只要离开学校或比赛场上，往往就得面临就业还有生活经济上的压力。台中体院就一位老师，因为看到自己的学生在毕业之后面临了生活上的困境，于是呢就灵机一动，想说协助学生开了这一家鳗鱼饭的专卖店。结果整间店从店长到工读生，通通都是体育健将。
少的要几个？两个，那还需要什么？这样子就好，那你做八条好不好？上班日中午12点不到，台中七期的这家日本料理店饕客陆续报到。目前位置客满了，要稍等可以吗？想到就来吃啊，但是假日都要排队。假日都要排队？对。要排多久？就在门口那边排，你要耐心啊，大概20分钟吧。日式开放厨房里，北美鳗鱼正烤得火热，客人闻香而来，心甘情愿排队，为的全是这一位。假日正在烤的话，大概在1000多份以上，300公斤左右。在烤炉前补位的是老板黄世周，鳗鱼怎么烤才好吃，他最清楚。120次的，最长30到30次的。一片鳗鱼得用温火熏烤翻上20次，才能保留细嫩肉质。每翻一次还得沾上独门酱汁，创造独特的鲜甜风味。黑妈妈是日本原来的名胜哈，这间公司做的酱汁，然后我们再加上鳗鱼骨啦，啊一些水果啊，差不多啊，水果还是要加点水果的甜啊，啊，哎呀，下去熬啊。前台鳗鱼烤得香气四溢，后场也在抢抢棍。白烧过一次的鳗鱼，经过蒸汽浴之后，正在排队等着上场，成为台中第一的鳗鱼饭。就是要让它就是蒸软，然后鱼刺不要那么硬这样子。对对对，吃起来就是有入口即化的感觉。那有蒸就没有蒸，差很多。一块鱼，你会感觉逼出来的，然后酱汁已经流进去了。那个就是吃下去了，哇，用上菜啊 ，OK 啊。又烤又蒸，最后闪耀着焦糖色泽、诱人的鳗鱼，配上香气扑鼻的月光米，终于可以出场见客。它的鳗鱼不会有那个腥味，它可能是有腌过吧。一般的鳗鱼如果它没有这样子调味过，我是不吃的。它的饭很 Q， 然后它的鳗鱼不会烂烂的，对对对，还蛮嫩的。其实鱼肉好吃的关键细节就在厨房后面。一箱一箱的产地直送是新鲜细嫩的保证。把它水也搬出来，我来。较顺的啊，来滚哦，滚球较紧的，嘿，滚较紧淡薄啊，愈紧吼，肉调的就调较少啊，调愈少，咱就愈会好啊。指导伙伴处理鱼肉的技巧，一刀下去立刻骨肉分离。黄世周标准的鳗鱼达人，不止卖鳗鱼饭，自己也养鳗鱼，所以店里的鳗鱼才可以这么生猛活跳。这个颜色是最漂亮的啊！哦，这个是最好的鳗鱼，这上好就是安尼尔，无我比这较水啊！顶级鳗鱼就是这个上好的呀。从小吃鳗鱼长大，好吃的鳗鱼怎么挑？当然得问黄世周。八道，背哈，哇，很白，像白色的，越白的越多，越年轻越好，越白代表越嫩。越嫩，哎呀、啊，5条1公斤的最好，因为伊的棍吼要袂长成，啊，所以棍东西很软，啊，你根本都夹不袂，夹袂到伊的棍，伊的刺就对啦，是啊。这拢爱 UK 的，嘿，爱 UK 的，这拢爱 UK 的。我再2个礼拜，伊的大概可以抓40%左右啦，40%会当卖啦，60%爱搁饲啦。黄世周的主业其实是鳗鱼养殖，彰化鹿港的渔温占地2甲，年产100吨、50万条鳗鱼，全部外销日本。连台北知名的鳗鱼饭餐厅跟他下订单都不一定拿得到货。不是说不好的一定要留在台湾，因为好的日本你是把最好的价格给你卖掉一样。对呀、啊。对呀、啊，就硬留下来。因为品质好，黄世周的鳗鱼获得日本经销商的长期合约，鱼还没长大就被收购一空。其中关键的还有它的运送技术。我的最高纪录，鳗鱼可以飞40吨，40个小时不会死。哦，那以前的老前辈可能10个小时或20个小时的就厉害，我们可以办到40个小时。这个是你自己创造的？那也是用在读研究所的方法这样做实验啊。把运动生理学运用到鳗鱼运送上，黄世周的另一个专业和身份是台中体院的老师。每个星期三和星期四的上课时段是他最快乐的时间。Go， 各位老师讲哦，我现在这只手要拉的时候 ，Go 膝盖，手绝对不是这样，是往前，是往前。好，没问题哦。来，预备 ，Go，
57年次的黄世周，国中时迷上体育，于是决定弃文从武，专攻田径项目。那时爸妈都觉得他头脑是不是打结了？当然不支持了。为什么？因为行工那时候的老师一个月才10000多嘛，那我们家是养鳗鱼啊，那养鳗鱼的话，恰起来够嘛？够那一个月就18000了。我还记得很清楚啊，老师10500，然后够够那也是18000，还是读书等来不上啊。但是那是一个兴趣。黄世周朝着兴趣一路当上田径国手，最后拿到体育硕士，在鹿港高中和台中体院当老师，栽培体育选手。不过最近几年制度改变，体育系能考上师资班进入学校当老师的人越来越少。黄世周看到自己的学生在田径场上冲刺，却在毕业后找不到出路，心疼之余想到何不利用自己的资源来开一间餐厅，专卖鳗鱼饭，让学生可以就业，在生活上没有后顾之忧。那我们的设定就是想说，一家店我们只足够4至5个，然后这四个为五搞的以后，五搞你生活练习，所以我们现在还继续在运动。就这样，从一家店4-5个人，最后变成3间的连锁店，员工将近60个人，全都是他的学生。那目前很多鳗鱼饭都根本没办法撑，因为鳗鱼太贵了，然后真正的去换算起来根本没合啊。阿弟没合的状况之下，我们还是要撑啊，我们要让他们有工作权。再加3个小的，好。专长排球的郭文琪现在是鳗鱼总店的店长，带领学弟妹在职场上学习运动场上没教的就业专长。他说大家都很感谢黄老师对他们的付出，每天工作都拿出比赛时的拼劲努力到底，就希望说再把这家店做得更好，对，然后让老师不要再担心我们这样子啊。其实老师就是为了我们付出很多，可是他从来不会去要求回报，对，他甚至把我们这些小孩子当作他的亲生儿子，还要再更照顾，对啊，有时候看到老师这样为我们付出，我们觉得、哦、好心疼，变阿鲁奇这样子，不到最后的话就是不会去放弃啦。小胖哦，庆功水上漂来这一年，我足球选手，哎呀，中西子的某个一趴哦，那一趴，哎，小师弟的就是一样，对啊，啊，足球选手，啊，中右嘛是78年次，也专长是嘛是3000、5000的啦，拢是吃苦耐劳，哎，找个就远的啦。长跑的那个精神哦，带到做什么工作都也都很好，持续有骆驼的精神啦。哎，嘛拢体院，现在体院3年级啊。店里卧虎藏龙，每个都是体育健将，有的还在就学攻读，有的则是国手身份，在这里上班或是 part time。黄世周以自己的力量在田径场上教运动，更在生活上全力支持学生朝梦想迈进。错误的政策已经实行了15、6年，所以这15、6年来，全国的体育老师通通已经不是体育老师了，是一些读书的人去当体育老师，真正的体院出来的、体育学院体战出来的很少，所以没有办法，台湾的体育越来越差，那是正常。我讲起来就要酸中痛了。玩笑中有心酸，有忧虑。黄世周和学生的鳗鱼饭不只有美味，还有对兴趣理想的坚持和傻劲。欢迎您再度回到节目现场，听海英说故事。最近几年，台湾人流行住特色民宿，而这位艺人王仁甫也抢搭了宜兰的民宿热潮。他花了3年的时间找了一块地，还请出了宜兰的名建筑师林宪庆来帮他圆梦。而说到了林宪庆，他许多的作品还都得过了建筑大奖。那么这一位民宿建筑大师要如何满足艺人王仁甫天马行空的想象呢？现在我们就跟着王仁甫的脚步到宜兰头城拜访他的民宿梦想之地。我在寻找一个可以盖出我梦想房子的地方，它必须要有前面的海，还有后面要有山。这块地呢，我找了3年，我终于找到它，我即将完成我的梦想，它就在这里。不是在演戏，也不是在主持，和季晴结婚已经是2个孩子爸的王仁甫，正在宜兰打造他梦想别墅。晴晴，好，这块土地呢，大概它的这个大小呢，就是差不多这个样子。然后呢，这边呢到这边呢，一共是21米，
所以呢，我到时候设计呢，我会希望大家一进门了之后呢，你看到的画面是不要一个一个小房间的窗户，它是一次就是21米宽的这个海景。虽然现在还只是海边的一块空地，不过逐梦踏实这第一步，王仁甫可是花了3年时间。这期间，他在宜兰看了100多块地，但因为喜欢冲浪，也爱上滑翔翼，所以梦想的家就落脚在头城。为此，他还跟着大户去国有财产局标地，甚至去念室内设计，学着和空间谈恋爱。我就想要确认他是不是21米，所以呢，我到了这块地之后，妹妹看到我就在那边这样一直走，所以我就妹妹就说：“我发现哦，你买了土地之后，你很爱走路。”我说。对，因为走路你可以了解它的那个大小。有了地，又该找谁来盖呢？在网络上发现五杰一栋田间建筑，简单利落的风格让他惊讶，于是他开着车再一次直奔宜兰，就这样和阿庆展开了圆梦计划。找他的时候，他是从楼上是工地，然后他从楼上走下来，我说他在干嘛？然后他说我刚睡醒，他就睡在工地里面。就很酷啊，很有想法，然后很新锐、很前卫的一个建筑师。然后我就开始跟他聊，我说：“哇，你这房子盖得好漂亮啊！然后我有一块土地啊，我也想要，不知道你有没有这个可能性帮我盖一下。”坐落在田间，白水泥建筑为主，搭配上尽可能大片的落地玻璃窗，天的蓝、建筑的美全映照在水面。这就是宜兰在地建筑师阿庆第三度玩出的建筑名堂。不过这次走的是候鸟峰，假想你就像一个鸟类飞上蓝天，然后来到南洋平原，在上空盘旋。你在找你的栖息地的时候，你突然看到一块地，哇，它被树林包起来，然后有池塘，有草地，所以这七只鸟下来的时候各有各的姿势。占地1400坪，鸟想出来的建筑一共有7栋，其中7层白色的钢骨象征的就是鸟脚，各有各的站姿。洞与洞间则隔着流水栈道连接，阳光洒落，光影变化十足。这样的朴实建筑一推出，立刻赢得台北人回响。所以其中一栋就以3200万高价卖出，阿庆再回租来经营民宿，租金一天要价上万元。这栋叫水鸟，不是，是野鸟。对，我们可以顺着这个楼梯就可以看到我们所有的那个景色。像这边我们来到2楼的话，就是很简单的一个客厅、跟餐厅、跟厨房的状况。这边是西边，所以太阳会从这边西晒的时候照过来，然后这个光影变化就会很丰富。这个楼梯有比较好。对，它是钢梯。对，你们只要稍微注意一下，我们现在是用顺时钟的方式在盘旋而上，就跟那个鸟一样这样盘旋而上。接下来这只楼梯又不一样，它是木头做的。好，那你在走的时候可以稍微拉一下哈，年纪大的话。这个就是这只野鸟的鸟头的部分，鸟头的既然是鸟头，它是360度都可以看得到，所以它是一个大概是一个玻璃屋的一个的状态。好，我们又看到它的鸟脚来在这边的时候，钢管就变成另外一种的方向的一个斜撑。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是想象我们用一颗户外的石头，然后去凿出来的一个澡堂。这边就是最主要的淋浴了。那淋浴的时候，记得你够大胆的话，那个帘子也可以不用拉，你就可以边淋浴边看到这个大地万物的变化。尤其晚上的时候，你点个小灯，其实外面看不太到你，真的。然后另外这个澡的凹洞就是一个厕所的一个部分的，所以其实你在这边上厕所的时候其实是很安稳的，没有人看得到你，可是你可以看到龟山岛，可以看到雪山山脉。那你看对面虽然是有这种房子，可是它出不来，所以看不到你的。那这个就是在挑战你自己内心的一种的极限。从床铺到卫浴全部采开放式，这样不设限的空间规划高度挑战隐私。往外一看，稻田包围，置身在其中就像是躺在绿色地毯上。这里不管是白天还是晚上，总是风情万种。阿庆的建筑梦想逐一实现，甚至获得台湾建筑奖佳作。现在他也要帮仁甫来圆梦，只是当建筑咖遇上演艺咖。
它就跟它的这栋房子的地基一样，下面都是一个大岩盘，很难敲的。等一下，阿庆哦，他之前呢有曾经有跟我讲过，他不愿意承认这是他的作品，可是明明就是你设计，今天你也跟着我一起被访问，有哪一点你不满意的？你说。这个我要跟所有观众讲，因为他的血统不够纯正，因为混到那个王室的一个思想跟构想，所以我在这边跟大家很郑重的讲，这个不是很纯正的阿庆品牌，这个已经被砸掉了。仁福总是带着满脑子的想法来见阿庆，但有趣的是，总是被阿庆定得满头包打回票。像是坐在屋内看海时，该是一眼望穿，还是若隐若现，两人又是一番争论。因为我的想法是希望看海面可以宽一点，阿庆的想法会觉得虚实很重要。你有时候看到海，有时候又没有看到海。没有啦，因为他素人啊，他根本就不知道这个技术层面跟他的难处在哪。可是我看到很多那种展间，很多展间都没有。我上次有跟他问那个，很多展间都没有中间的这个铝门窗的窗料。可以啊，可以啊，你预算多花个三倍都嘛可以。因为我们所有的受风力来讲的话，假如我们有多了这两根糖料的话，这玻璃厚度可以变薄。但假如说把这个糖料都拿掉了之后，你看它纯粹这个玻璃要承受的风要有多大，所以它这不是很漂亮吗？漂亮，漂亮要有代价。圆梦的过程总是辛苦，仁福得放下令人讨厌的主持风格，学着要听别人讲话，不可以再天马行空。预计年底梦想的家就可以完成，阿庆的第四个建筑作品将会为这一家人带来多大的惊奇，大家拭目以待。而接下来呢，海英就要带着我自己养的狗狗来到这家宠物餐厅，带您看看这里面有好多宠物跟主人之间的动人故事，还要教您如何自己在家里面也可以料理宠物大餐。这是日本发生311地震跟海啸灾难前三天，松本跟大介来到台湾录影的片段。还好现在人狗均安，不过碍于日本宠物当家节目还没播出，我们也只能使用部分录影片段。其实不止松本跟大介喜欢这家宠物餐厅，平常就有好多喜欢动物的民众也都会相约在这里，一边享用美食，也可以交换饲养宠物的心得。我们来采访拍摄的这天，就碰上好多人带狗宝贝来庆生，我也带我们家的胖达一起来参加。我们家的狗宝贝叫做 Cutie， 然后他今天是他的一岁生日，那来到这里办生日 party， 那这边都是我们家小朋友的同学。很凑巧的是，另外一桌也是来帮红贵宾庆祝生日的。很常来这聚会，这里环境非常的干净，非常的好，而且对狗狗非常的友善。希望说会有更多餐厅让狗宝贝他们进去吃饭，因为有些小狗说实在他们的礼仪比小孩子还要好。来到这里的主人们把狗狗当成是孩子一般的照顾呵护，所有孩子们该享受到的待遇，这些毛茸茸的狗宝贝们通通都有。我把他当成是我儿子，然后他所有的他一样是照早上10点到晚上8点去他的安亲班上班，啊，上课，对不起，去上课。然后就是固定礼拜二安亲班休息，他就休息。那我有带他固定的礼拜二都会带他去按摩。哇，再听下去，我都开始怀疑 Cutie 到底是不是一只狗狗了。当然，今天生日一定也要有他专属的生日蛋糕。Cutie 妈妈帮他定制了一个上面有他名字的生日蛋糕，这一个全部都是 Cutie 吃的，另一个才是主人跟朋友们享用。这么幸福，但 Cutie 这天却在闹脾气，一直狂吠，还不肯吃饭。不过包容他的妈妈，还是跟一大堆朋友一起祝他生日快乐。拍照切完蛋糕，你以为这一切就结束了吗？错，接下来还有拆礼物时间呢。Cutie 真的好幸福哦，我要不要拆一个礼物看看是什么 ？OK， 应该是 Cutie 的尿布。真的吗？为什么 Cutie 需要尿布？他只会在那个狗狗的尿布上厕所，那就是在家的厕所把它铺着，他自己就会进去尿尿大小便。
这一边高调的帮 QD 庆祝完生日，另一边也不甘示弱，原来是要进行一项很特殊的比赛。现在呢，我们要开始比赛咯，等一下喊三二一之后呢，就要看看谁赶快把这个蛋糕吃完，就是第一名。吃完的我们记得把盘子举高，好不好？好，一起喊三二一，开始！放大，放大，赶快吃，快点，快点！糟糕，我们家胖达完全对这块蛋糕不感兴趣。胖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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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胖达吃蛋糕好不好？谁第一名？谁第一名？哇，恭喜你！恭喜第一名产生，你看连我们家胖达蛋糕都被他吃掉了。小米生日快乐！老板娘有一个酷酷的外表，却有一颗温暖善良的心。她说开这家店的动机是纪念她被毒死的流浪猫。她有一天就发现说她失踪，找一找，后来发现在某台车下面看她的尸体，那应该是被毒死的了。所以我那时候就想说啊，其他这些流浪动物也很可怜，然后人类也不是很友善。所以 Fish 把经营餐厅的所得10%捐给 TNR， 帮助流浪猫狗的结扎。餐厅门口还设有流浪猫的游戏区，有干净的水跟吃不完的饲料，这些已经剪耳的猫咪们自由悠闲地在这儿玩耍，慵懒自在的模样也吸引好多喜欢摄影的朋友来拍照。像门外的猫，在我开店之前，很多大部分我们都已经帮它 TNR 结扎过了，所以在窗外你常常会看到，像我们这些都是给浪猫玩的，包括饲料也是没有就加。我们希望在这边可以让客人在里面可以知道说如何跟动物和平共生。流浪动物你不一定真的要带它去安乐死，它这样其实结扎过后之后，它们数量会控制下来，那其实大家还是可以和平共生。不只善待附近的流浪猫， Fish 现在饲养的五熊过去也是一只流浪狗，然后那时候一开始也是又丑，然后又全身病，然后跑去那边治疗，包括犬瘟啊，然后耳朵发炎，然后有钩虫，什么都有。然后一直到后来就是培养出感情了之后，就把它收养下来自己养。那在店里的话，包括现在虽然它是米克斯，我希望让人家知道说米克斯它一样，每个生命都有它自己的生命的价值跟意义在啦。尊重生命是 Fish 开店的宗旨，所以进来他的餐厅就要遵守宠物公约，时间到了就该拿着塑胶袋让他们出去大小便，并且随手清理，不然 Fish 可是宁愿不做你的生意。的确，这是一个强调人与宠物都可以共同用餐的环境，所以餐厅里的宠物餐跟主人餐使用的肉排品质与等级都一模一样。你看哦，像这样很简单，我们可能去买一块肉，然后呢，在家里面呢，你就可以拿这个平底锅啊，像这样子煎羊排，看起来呢，好像还蛮容易的。不过其实呢，要提醒大家留意一件事情哦，因为我们知道呢，狗狗吃的东西呢是不能有味道，尤其不可以太咸。那还有很多狗狗不能吃的东西，这都是要特别留意的。哇，你看到没有？真的是色香味俱全呐！接下来呢，我就要把这一盘我精心特制的羊排端去给我们家胖达吃喽，走。也梦想带你的宝贝狗狗上餐厅吃大餐呢，在这里就可以实现你的梦想。像今天呢，我就带我的宝贝儿子，他是白博美，他的名字叫做胖达，我要来帮他庆祝生日。所以你看到呢，我今天点的满满一桌的大餐哦。那你一定会发现到，哎，怎么好像呢都长得一样？其实不一样哦。你看到呢，这个是炭烤猪肋排，然后这个是牛肉汉堡，这个是羊排。只有羊排呢是给胖达吃的，因为呢我们知道狗狗不可以吃太咸或太油腻的东西，所以你看到这羊排料理也很不一样哦，它有特别加了党参跟枸杞，所以是很养生的，就连怀孕的母狗也可以吃。来，先吃一口，沾一点酱料。胖达，祝你生日快乐！或许你会觉得这些狗狗真是太好狗命了，但你可曾想过，人类有好多事情可以做，但是狗狗的全世界就是你。有时间多陪陪它们，珍惜它们在身边的短暂岁月。尊重地球上每一个生命，珍惜地球上所有资源，已经不是口号，而是你我的使命。
美丽的玫瑰花除了欣赏，还可以拿来做好喝的玫瑰花茶跟养颜的玫瑰精露。而目前市面上呢，好多的玫瑰商品都是进口货。不过屏东有一位花农，他特别呢种植的是一种有机的玫瑰，扬言说要挑战这个市场。这位花农说呢，其实不少人喝玫瑰花茶会拉肚子，以为说可以减肥，其实呢这根本是喝到了不是有机的玫瑰花茶的结果才会这样子。他也很自豪的说，他种出来的玫瑰不仅天然有机，而且品质还不会输给知名的保加利亚玫瑰。清晨六点初春时节，南台湾的阳光还有几分朦胧，屏东九如一整片的宽阔里已经飘散着早起的芬芳。早起的拈花人是杨天德，玫瑰农场的主人。天还没亮，已经开始一天的忙碌，眼明加手快，有花当折毫不犹豫，一边工作一边和太阳比赛抢时间。温度的话一直升高的时候，它的香气一直在释放，一直在释放出来，一直在释放出来，就会在我们的价值上就会比较越来越没有价值。晨光中，玫瑰花型饱满灿烂绽放，花中之后当之无愧。不止好看，香气精挑细选，一定要浓醇香。因为杨天德的玫瑰不是卖来跨岁，而是要做玫瑰花茶和玫瑰精露。做有机的这个部分里面，我们就不会要求说它花一定要很漂亮多漂亮，我们只要求说这个东西有没有健康，有没有安全，这是我们要求的。要安全要健康，杨天德种的是台湾少见的有机玫瑰，不用农药和化学肥料，坚持天然的雄厚。这种有机玫瑰花的好处就是说，因为它没有农药，所以我们可以这样马上拔起来，没有就可以吃了，现拔现吃。杨天德用嘴巴证明他的有机玫瑰健康无毒，而这种不用农药的清嫩鲜甜，毛毛虫当然也知道。一开始放弃农药，采用有机栽培，大部分的嫩叶和花苞陷入虫虫危机，几乎被吃个精光，快血本无归。而杂草长满花园，也让杨天德拔不胜拔，伤透脑筋。不过后来他发现杂草嫩芽竟然有驱敌的效果，从此对杂草手下留情，斩草不除根。一般的虫呢，它是分不清它是花或者是菜或者是草的，它只要是嫩的它就喜欢吃，如果说经常去除草的话，就会比较有嫩的一个芽出来。这个是瓢虫，很可爱，它是专门在吃我们里头像螨类啦，还有那个蚜虫，证明这个是有机农场才会做。各种鸟类也加入生态链的行列，一物克一物，不需人类伤脑筋。玫瑰农场没几年达到生态平衡，吐露芬芳。现在这片跟台糖承租的4.5公顷土地，每天采收3000朵，30公斤，是全台湾最大的有机玫瑰农场。连竿头都有扎嘎得了，变。那若扎嘎得是呐，把这个嘛，就多个简单。无伊这个起来，伊先先等你。事实上，杨天德种玫瑰已经有15年的经验，100%的玫瑰达人，担任过3届的产销班长，还曾经获得神农奖的肯定。一开始跟其他花农一样，种的是观赏用的玫瑰切花。喜欢创新的他，几年前看到了国外的玫瑰商品，发现这一朵朵的艳红可以有更高的价值。我们想说，玫瑰，食用玫瑰这一块跟化妆品玫瑰这一块有没有？好像台湾很少。我们建议说，怎么都是保加利亚的或者是大马士革的玫瑰，怎么没有说是我们自己国产的玫瑰？于是杨天德挑战自己转种有机玫瑰，别人轻松赚，他偏要自找麻烦。赶在8点前采收完毕，玫瑰工厂里还有辣手催花要上演。天德和员工们动作熟练地把花瓣和花蒂分离，这是加工的第一道程序。Hello， 喜欢喽！做花瓣玉石，很多另类的采花贼纷纷现出原形。这是我的好朋友，因为我上次摘花被他叮得好痛，痛好久，所以他变成我的好朋友了。有机的才有哦。哦。那你之前有没有被吓到？有，好可怕哦！我们
现在已经练就一身功夫了。对，就算他从我们头上垂降下来，我们也不怕他。真的。玫瑰花瓣清洗干净，送进30度的低温风炉做干燥。30个小时之后，保存了自然艳丽色泽的玫瑰花茶，冲入热水，神奇的紫色晕染开来，一整圆的芬芳带着果香，在舌尖、鼻腔绽放。那叫花青素，花青素那个是最好看的。这种香气让我们比较舒缓，就是当你心情郁闷啊、浮躁的时候，你再喝个玫瑰花茶是很 OK 的。安定神经喝花茶 OK， 但拉肚子可就不 OK。江湖传言喝玫瑰花茶可以轻腹减肥，但杨天德说，好的有机花茶不应该拉警报。我们自己农场所生产的玫瑰花，喝了是绝对不会拉肚子的，因为拉肚子的原因，它绝对不是玫瑰本身会拉肚子。是因为玫瑰可能有污染到，比方说是农药残留或者香精这个部分。而花蒂和花瓣一起下去蒸馏提炼的玫瑰精露，则是养颜美容的保养圣品。消炎也很好，我以前长满脸的痘痘。我可以证明啊，现在好很多了，没有看我现在这样，我现在变美了。哦，喷泉呢，难得这么好，老板这么豪迈，给我们喷。哦。平常很小气的，真的喷两下就一直瞪着我们看。对，来，上电视就是有这个好处。杨天德成功创造出土生土长的玬瑰茶包和玬瑰精露，在99%都是进口货的玬瑰产品当中迈开第一步。他希望能够做出更好的成绩，打出口碑和市场，让更多花农一起加入有机的行列。那一个时间到，一定就是台湾玫瑰这个封号就会出来了。遇过虫虫危机，玫瑰农场也曾经被台风一扫而空。杨天德的有机玫瑰梦一路走来挑战不断，不过凭着热忱寻找生机，终于开花，等待结果。天才手不能走路，傻子一步就走过去。我们不是比人家更厉害，我们不是比人家更聪明，但是我们觉得说这个东西如果不去做，考虑太多，你永远都没有办法达得到。这个花心男用双手实践梦想，而不只是空想。杨天德告诉我们，傻子走的路也许又慢又远，但只要一步一步累积，最后终会到达，你终会为人生添得。每一个精彩人生都在台湾1001个故事，说不完的故事让海英慢慢说给你听。别忘了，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了，拜拜。